个半小时，咱才跑了302公里，还有300多公里。这真是无人区，这300多公里就这么唯一的一个加油站。加完了油接着走，然后到了地儿之后找个店一住。哎呀，然后这还卖不了，没有机油可卖，而且到处漏风，太冷了。你脚冷不冷啊？冷。这前面全漏风。前面特别凉，跟坐在雪地里的感觉一样。你们回头知道我们之前赞助商的人发微博艾特他们，给我们赞助个车吧，太冷了。开了8个小时，差不多不到700公里，终于到了。Сейчас, подождите, я им перезвоню. 开门。你们还有心逗狗，都快冻死了。来吧，想说啥说吧。这7个小时的车不白开，到这儿有饭吃，麋鹿肉，口感跟牛肉差不多，看起来不错。What? 10分钟猪肉，要吗？BBQ的猪肉。Very good. 讲不烂。是整块吞下去。不是这块炖的，人家讲究的应该是切一下。看着啊。像牛肉，然后像牛肉，现在已经全搅一遍了。慢点，细嚼慢点呗。他是要把整块儿。你能体会到了，基本上就是这个状态，还是很好吃的，饿了1天了。